警跟协助相范围前面，立刻就是把挡住车辆呢，确实没有办法通行的。所以呢，在这个方面发现是我仓库在身份上一处住宅前的广场腾出来的，还好没有影响到房屋，因为住家里头2个大人2个小孩顺利的疏散。台湾这首先呢是把民工学参加大学期间这种看的成绩出来查出来，学校特定注册组长特许教授学生利用小画家程序篡改成绩，但是认为学生自己使用下班的说差，这样学生呢也由原本下班的7个人增加为12个人，其中6个人是有成年的。总工最后除了特许注册组长与5万特许家长之外，其他请回。请听刘丽云报道。私立港民中学被教育部考试证明学生在参加大学推甄时疑似篡改在校成绩，根据台地检署介入调查之后也调查不错，发现是学校注册组组长介入教唆学生利用电脑去篡改成绩。南北3位主任检察官林志忠说明，承办检察官是工人9号中人先向教育部调取相关的资料，并且利用周6学校放假冲击比较小的程度，以证人身份展示了6台机，而港民中学也主动代理另外5名受害学生报案说明，共计有12名学生涉案。根据南检表示，该案学生们坦承成绩造假，而且即使是校方注册组组长蔡德福教唆，利用电脑小画家程式对于申请的成绩单进行修改，在6日拿到注册组自行加改戳章，而且注册组对于印章竟然没有管理，放任同学自行并用。检方调查结果也让校方先前推给学生个人行为的说法不攻自破。对此，南检也请学校调送10年之内学生成绩电子档资料分析清查。发言人林志峰商业主任检察官表示，3名学生当中有6人是未成年，检方也预请涉案学生只要勇于认错，协助检察官理清案情，检察官会在法律限度之内从轻处理。中广记者刘怡玲在台南报道。台南港民中学爆发学生篡改在校成绩，经过检方调查之后发现注册组长蔡德福涉案，疑似教唆学生利用电脑程式修改成绩。对此呢，港民中学说，蔡组长是班上的数学老师，凭借教学绩效佳，看学生自动良好，课堂上喜欢开玩笑，可能是不是人也被学生们拿来运作，就搞得会惹出这么大的风波。事发之后，当选情绪低落，目前请假没有上班，社会局会撤销他注册组长的工作，全力配合司法调查。没有完全是全部都放置现中心不动在新消息目前提醒您在南部地区有尤其在